国志。少年富则国富。少年富则国富。少年人常喜事，少年人如朝阳，少年人如如虎，少年人如侠，少年人如波澜地久，少年人如大洋海之珊瑚岛，少年人如西比利亚之铁路，少年人如春前之草，少年人如长江之初发源。为盛气也，故豪壮；为豪壮也，故冒险；为冒险也，故能造世界。夫国也者，何物也？有土地，有人民，以居于其土地之人民，而治其所居之土地之事，自治法律而自守之，有主权，有服从，人人皆主权者，人人皆服从者。夫如是，斯谓之完全成立之国。然则无中国者，前此尚未出现于世界，而今乃始萌芽云耳。天地大矣，前途辽矣，美哉我少年中国乎！至出将来之少年中国者，则中国少年之责任也。彼老朽者何足道，彼与此世界作别之日不远矣。而我少年乃新来而与世界为缘。若我少年者，前程浩浩，后顾茫茫。中国而为牛为马为奴为隶，则烹鸾边陲之残酷，唯我少年当之。中国如称霸宇内，主蒙地球，则指挥顾盼之尊荣，唯我少年享之。与彼气息奄奄，与鬼为邻者，何与焉？彼而默然置之，犹可言也；我而默然置之，不可言也。使举国之少年而果为少年也，则吾中国为未来之国，其进步未可量也。使举国之少年而亦为老大也，则吾中国为过去之国，其思往可翘足而待也。故今日之责任不在他人，而全在我少年。少年智则国智，少年富则国富，少年强则国强，少年独立则国独立，少年自由则国自由，少年进步则国进步，少年胜于欧洲则国胜于欧洲，少年雄于地球则国雄于地球。红日初升，其道大光，河出伏流，一泻汪洋。潜龙腾渊，鳞爪飞扬，如虎啸谷，百兽震惶。鹰隼试翼，风尘翕张，奇花初胎，郁郁惶惶。干将飒行，有作其芒，天戴其苍，地履其黄。纵有千古，横有八荒，前途似海，来日方长。美哉我少年中国，与天不冷；壮哉我中国少年，与国无疆。Oh,
我和我的祖国，一刻也不能分割。无论我走到哪里，都流出一首赞歌。像海和浪